你做人不可以这个样子。这个世界上只有你一个人吗？你要多替别人想想，你活着这么自私干嘛？我打包这些怎么样？你知道这个世界上有多少挨饿的孩子吗？你有些就可以这样混不成啊！小心！怎么只有那个宿舍？这里还有人哎！别碰我！对不起啊。来，我帮你擦擦。喂，多好呀，你内裤都没湿。喂。爸爸好棒啊！好玩啊，那就再给你买点啊。安宁啊，爸爸知道你现在看不到，爸爸告诉你，烟花可漂亮了，就像一颗颗宝石一样闪闪发光。将来有一天，我相信我们安宁一定能够看到的。好玩吗？能听得到声音吗？来，这个画面还真让人感动。以前我也有过这样的经历。夜色、烟花、爸爸，还有糖葫芦，酸酸甜甜的糖葫芦，再来一碗牛肉馅的馄饨。滴上香菜末，再滴上几滴香油，或者再配上一碗三鲜味的水饺。看着烟花，再吃上这热气腾腾的饺子，哇！一咬，这肉一下子爆在口里的这个感觉，还有重庆火锅，麻辣十足，再配上2串烤大腰子，啊！好想吃炸臭豆腐。哎，今天晚上我们去吃夜宵吧，我请客。我不跟女人一起吃饭。再来一碗。哎呦，这么晚回来，连顿饭都没人请。我是去工作的，请什么饭呀？哎，哎呀，对了，我把户口本放在我房间衣柜里的小铁盒里了。干嘛？现在不是都流行偷户口本结婚吗？我怕你需要的时候找不到，别耽误了嫁人。你放心，我从来不干偷鸡摸狗的事儿。现在偷户口本结婚是无上光荣的事儿，懂吗？你说哈，你没有男朋友也就算了，你说夏天怎么也没有呢？他跟我不一样，他呢压根儿就不相信爱情，这比我问题还严重。我呢还是坚信爱情。你就别50步笑100步了，还坚信爱情呢？那都是纸上谈兵的功夫，一点实战经验都没有。再说了，婚姻不是主要目的，生孩子才是最正经的。你说国家都放开2胎了，您倒好，连1胎都没有呢。我还青春期呢，好吧？连相亲网站都把他列入黑名单了。哎呦，平时看着他挺正常的嘛。啊，真的，他喜欢女人。他不会真的喜欢女人吧？随便选一个吧，只要你能帮我守住秘密，以后这方面的花销
都包在我身上，只要你肯说，什么样的我都可以帮你找来。身高不够，气质不够高冷，眼神不是我的菜，算了。就你了。女人，你确定你没有搞错吗？不会错的，龙总的同学亲口证实。龙总的同学说，只是上下级关系，不太近。他肯让女孩子接近他了。刚刚有人说看见龙总带着一个女孩去了商场买衣服。郝谦亲自带那个女孩去的。是的，龙总亲自开的车。没有其他人？只有他们两个。继续观察。难道他的病好了？郝谦还要见任医生吗？没有。多留意一下那个女孩子，千万别打草惊蛇。度假村那个项目，白董事有没有表态？暂时还没有，不过应该快了。关注一下这个项目。如果郝谦拿下来，那就算了；如果郝谦拿不到的话，你给我约一下白董事，我和他谈谈。好。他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那场泳池的戏你不是也看见了吗？那么折腾，怎么可能不生病啊？况且他家里经济压力大，一天得转好几个场，总得挣钱还债吧？还债？还什么债？哦，我也不是很清楚，就是我听说，他父亲生前是个赌鬼，后来因为交通事故去世了。可是给他们母女留下了一屁股的赌债。夏天他妈妈年纪大了，整个家就靠夏天一个人撑着。可是好戏总也轮不到他的身上，这其中的原因，我相信你应该也很明白吧。怎么样？看到了吗？白叔叔对度假村项目私底下是什么想法？他下周打算约你谈具体合作的事情。前段时间对你的含糊其辞，甚至跟 L 集团的若即若离，都是在考验你而已。那就好。开心了吗？很抱歉，没告诉你我今天来的目的。你不用觉得抱歉，早点跟我说多好。当初在签合同的时候，你就应该告诉我，你不是让我帮你寻找什么空白的记忆，也不是什么寻找无聊的真相，而是帮你用在生意场上看透对方的记忆来获取经济利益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人话听不懂吗？我们的合同到此结束。